心灵回收站，爱的港湾。大家好，欢迎收听本期的节目。老公徐林查出了肝癌时，我们的女儿才刚刚七个月。她的病一确诊，就是中晚期了。这对于我来说，无疑是晴天霹雳。我和徐林恋爱四年，结婚三年，靠我俩的努力，贷款买车买房，女儿诞生后，我们一家人幸福美满。没想到所有的一切都被这个噩耗给毁了。大学毕业后，我和徐林同时进入了一家房产的公司，在工作中相识相知，走到了一起。他家条件不好，一家三口挤在了一个40多平米的小独间里，爸妈根本就没有钱给他买房。我妈在我12岁的那年车祸去世，两年后我爸娶妻生子，常年把我扔在了奶奶的家里，不闻不问。爷爷奶奶嫌我是个女孩，只供我最基本的吃喝。高中毕业后，他们说没有钱供我上大学，我靠贷款和兼职打工读完了大学。大学毕业后，为了尽快的还清贷款，我去做了房产销售。没想到我不仅在这里赚到了第一桶金，更与人生挚爱相识。我家对我不闻不问，徐林爸妈是享受安逸型，我俩都没有依靠，只能是靠着自己拼搏。我们相惜相知，互相激励。22岁到26岁，我俩年轻，浑身上下充满拼劲儿。为了多赚钱，每周那一天公休，我俩都选择上班带客户，每次午饭晚饭都要推迟，深夜还有耐心的接客户的电话。我们用身体和青春拼搏，结果也是欣喜的。四年时间，我俩攒够了首付，领证结婚。徐林家没给彩礼，我家也没有出嫁妆，但我俩无比的相爱。我知道我们在一起一定会幸福。结婚前两年，我一直避孕，背负着房贷，没有父母帮忙，我根本不敢生孩子。开始公婆没说什么，可后来他们的脸色越来越难看，说闲话的频率也越来越高。加上我和徐林攒了一笔钱，我俩决定生孩子。带人看房很辛苦，爬上爬下。怀孕后，徐林怕我劳累，让我向公司申请了去管理部，我的收入变成了死工资，家中进项少了一半。我担忧房贷，更担心孩子出生后能不能给他好的生活，日夜担忧，我夜不能寐。徐林看出我的忧愁，告诉我别担心，一切有他。从那天起，他就更加的拼命，早出晚归，一天都不休息，很晚了还在跟客户沟通。我看得很是心疼，他却说作为男人，这是应该他做的。婚后我和公婆一直很少有接触，公公是乙肝小三阳，婆婆是肝硬化，虽然我去测过身体里有抗体，但我还是害怕，尤其是怀孕后，我就再也没有登过公婆的门。逢年过节的都让徐林一个人回家，我知道公婆对此不满，但为了宝宝我只能如此。后来我生下了女儿，公婆颇为不满，但顾虑着我们结婚，他们没有给准备婚房和彩礼，也没有好说什么，只是他们一再的催促我们要生二胎。我没有理会公婆的话，他们不待见女儿，我就不带女儿去看他们。正好我也怕他们身上携带病菌，会对孩子不利。本以为只要我们一切小心就不会出事，没想到最后出事的那个却是徐林。徐林查出癌症的前半年，他刚刚辞职，和几个朋友一起合作，为各大楼盘卖房。他们几个人觉得自己年轻，没有交医保。我多次劝说徐林自费交医保，他舍不得，说他年轻身体好，不需要医保。我实在是不放心，便拉着他去上了个保险，没有医保，全部费用都是要自费。触诊就花了2万多，基因检测1万多， CT 8000多，期间各种检查、平扫、核磁、抽血，花钱如流水。幸好保险赔付了50万，否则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办。徐林病后，公婆没有出过一分钱，得知我给徐林上过保险后，他们还跑来大骂我居心叵测，说都是我给上了保险才咒的徐林得了病。面对二老的无理取闹，我痛心不已，又要照顾孩子，又要照顾徐林，我累的是筋疲力尽。他们不说帮我，还要找茬，实在是让人寒心。徐林的病发展得很快，我倾尽所有给他治病，靶向药一盒14000，白蛋白一瓶5-600，
每次缴费时我连眉毛都不皱一下，我不能让女儿这么小就没有了爸爸，就算是花再多的钱，只要能治好她我都愿意，哪怕以后她变成了个废人，只能在家里养身体，我出去赚钱养家，我都甘之如饴。只要她在，我们这个家就是完整的，只要她在，我的女儿就有亲爸。天不遂人愿，治疗了四个月之后，徐林的癌症转移到了淋巴，医生说他剩下的时间不多了。我抱着孩子哭得不能自愈，公婆看上去也很难过，可出了医生的办公室，他们把我拉到了楼梯间，跟我说徐林的这个情况再继续治疗也没有任何的意义，不如把钱省下来留着养孩子，留着给他们养老。这些话从当爸妈的口中说出来我很意外，什么把钱留着养孩子，我知道他们根本就是想把钱拿走留着自己花。我气愤地说，徐林生病以来你们没有付过一分钱的医药费，所以你们也没有权利决定他是否继续治疗。或许是这句话刺激到了公婆，婆婆指着我骂，我儿没跟你结婚前好好的，跟你结了婚就得了这个病，你克死你妈还不够，还要克死我儿。公公跟着骂，你以后找个男的就是个爷们儿，我们呢，我们失去的亲生儿子。我死死地咬牙，有些话我心中一直怀疑，也没有办法说，也不愿意说。公婆得的是肝病，徐林得的是肝癌，我一直就怀疑这病跟公婆有关。可我带徐林做过检查，他并没有得乙肝。我偷偷地问过医生，医生说肝硬化发展到晚期，有一定的几率转成为肝癌。爸妈身上都有肝病病毒，徐林从小到大跟他们生活在一起，虽然他们打了疫苗，没有引发乙肝，但有可能病毒侵害了肝，从而造成了肝癌。虽然医生说这只是他个人的一种猜测，但我觉得徐林的肝癌一定与公婆有关。我用力地攥着拳头，极力压制着愤怒和激动，一字一句对公婆说道，你们都有肝病，难道就没有想过徐林的肝癌是因为你们而得的吗？我一直在心中怀疑，却没有打算说出口。若不是公婆说我克夫，我绝对不会说出这句话。我本以为公婆会自责会难过，没想到他跳着脚说我胡说八道。公公挽起了袖管，骂我挑拨他们和徐林的关系。我太过悲愤，也怕吓到孩子，抱着女儿转身就走。走到医院门口，我一看都11点了，决定买点饭菜给徐林送过去，再带着孩子回家。我在门口买了一碗粥和一份青菜，刚走到病房门口，我就听到公婆的声音传来，儿啊，那房一半是你的，你可得写好遗嘱。是啊，宁飞这么年轻，将来肯定是要改嫁的，她嫁了人，这房子不就是别人家的了吗？你是我们的独生子，我们俩的东西以后都是孩子的。我的眼泪夺眶而出，真没想到公婆在背后谋算着房子。那房子是我和徐林在一起后两个人一起奋斗的，公婆没有出过一分钱。徐林得病这几个月来，他们更是一毛不拔。徐林走后，我和孩子无依无靠，孩子才1岁，我带着他生活何其辛苦。这种时候公婆不想着帮帮我们母女，反而在背后想夺走我们的保命钱。我很想听听徐林怎么说，可他一直是沉默，公婆轮番轰炸，想要说服他，良久他才轻轻地说了一句，让我想想吧。我知道他动摇了，巨大的悲凉铺天盖地地将我淹没。和他一起奋斗的是我，无论花多少钱也要救他的人是我，现在在我和女儿与他爸妈之间，他却动摇了。公婆有房子有退休金，而我和女儿只有这套还没有还完贷款的房子。女儿这么小，我不能去上班，我们母女吃什么喝什么，难道他们一家人就没有想过吗？人心如此冷漠，但我知道现在不是伤心的时候，我必须要想尽一切办法保住房子。我把粥菜送了进去，跟公婆说医生有事找我们，公婆就随我出来。后我说那房刨出贷款，徐林的那份也就是50万，孩子这么小，吃喝教育哪儿哪儿都需要用钱，
我对公婆说，我知道你们养大徐林不容易，但若你们要分房，到时候只能是把房子卖了，我和孩子连住的地方都没有，50万的保险还能剩下10来万，到时候都给你们，算是给你们晚年的一点保证。公婆冷冷地看着我说，10万够干什么的，养儿防老，徐林赚的钱理应都是他们的。我说我要用房子的钱养孩子。公婆默默地道，儿子都没了，这孙女也跟我们没有什么多大的关系了，孩子你自己养吧。公婆撂下这一句话转身就走了，或许是女儿感知到了什么，哇的一声就哭了。我抱着她哄，自己却早已经泪流满面，擦干了眼泪，洗过脸，我回到病房跟徐林摊牌。我把公婆说的话通通都告诉了她。我问她，你觉得你把那份房产留给你爸妈，他们会把房子给孩子吗？徐林沉默不语，之后几天他都是闷闷的，一言不发。我不知道他会做出怎样的选择，内心焦躁不已，却不敢催他。5天后，徐林给了我答复，他很艰难地说，我会写遗嘱，把我那份房产留给女儿，你要跟我保证，如果有一天你改嫁了，我这份房产永远都是女儿的。我用力地点了点头，握住了他的手，告诉他，我以我的生命发誓，这份遗产永远都只属于女儿。对于他最终的决定，我十分的庆幸，可内心深处我却感觉到莫大的悲哀。公婆的话他还是听进去了，说到底他对我也没有那样的信任。公婆得知此事后，冲到医院把我大骂了一顿，说我蛊惑了徐林。徐林撑着虚弱的身体安抚公婆，对不起爸妈，儿子不孝，我很想为你们养老送终，但我真的没办法，你们有房有退休金，我好歹能安心些，宁飞一个人带着孩子，没有娘家帮忙真的太难了，我不能陪孩子长大，只能尽力给孩子多一些保证。一个将死之人谈论着自己的身后事是何等的悲哀。我以为公婆会感动，没想到他们对我和孩子的未来是不闻不问，一个劲儿地强调说他们老了，退休金不多，让徐林多给他们留点钱，还说他们就这么一个孙女，将来死了名下的房子和钱都会留给孙女。徐林没办法，只得拿出提前写好的遗嘱，上面写得清清楚楚，他那部分房产由女儿继承，他去世后保险公司会赔偿10万块，这些钱都给公婆，前提是公婆不许再为难我和孩子，否则就连这10万块钱都拿不到。公婆见徐林态度坚决，只得离开。我看着那份遗嘱默默地流泪，我明白徐林这是为我和孩子打算，我也明白他对亲情一直有贪恋，我后悔不该怀疑他，他在人生最后的时刻脑子里想的都是如何为我和孩子，为爸妈做最好的安排。2个月后，徐林走了，他去世后我手里还剩10万块，买了墓地，办了丧事后所剩无几。这场葬礼公婆依旧一分钱也没有掏，我陪公婆去保险公司办手续，拿到10万块钱后他们就不再与我联系。我和女儿以后有什么打算，生活有什么困难，他们从未问过一句，或许就像他们说的，徐林没了，我和女儿也就和他们没有任何关系了。我一个人带着孩子，没有存款，房子还要贷款，根本就生活不下去，我只得是卖房。平贷之后，我拿着房款带着孩子去了杭州，投奔了大学时期的好友兼舍友。大学毕业后，他去杭州开了网店卖服装，收入还算可以。到了杭州后，我跟着他学习如何选货，如何做网页，打造自己的网站，如何跟顾客沟通，如何直播，如何发货等一系列的流程。朋友是卖女装的，我选择了童装，直播的时候让女儿试穿衣服，效果很好。第一年我刚刚上手，需要积累顾客，只赚了3-4万，不过这活不耽误我看孩子，还能赚出我们母女的生活费，我已经很满足了。第二年受到了疫情的冲击，虽然客源积累了一些，但收入却只增加了2-3万，但我没有气馁，朋友也是一步一步做起来的，我相信只要坚持下去我也可以。宝宝3岁了，我把他送去了幼儿园，这样我就能更加全心全意地投入到工作之中，
而公婆那边再没有任何的消息。有人说过，所谓结婚就是和对方的家人成为一家人。我想说，如果连接两个家庭的人不在了，那么这个所谓的家就会瓦解，这很无奈，却是现实。从今以后，我只能也只会依靠自己。我的女儿在失去爸爸的那一刻，也失去了爷爷奶奶。正因为如此，我才要更加的努力，给女儿更多的爱，给她更好的生活。不知道未来我能不能遇到相爱的另一半，但无论如何，我会遵守对徐林的承诺，他留下的一切我都会留给女儿。我曾经怨恨过公婆，后来想想，我的怨恨不能改变他们的选择，只能让我自己更加的痛苦。现在我放下一切，重新开始，因为我知道，无论如何，我都不能放弃自己，无论如何，我都要勇敢地活下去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了。如果您有喜欢的故事，记得在视频下方留言，我们会尽力满足您的需求，期待下次与您的分享。